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胖兔。我刚刚出去了一趟，没办法，我忘了买牛奶，必须要跑出去。今天来到我的棚子里整理一下。虽然我现在是极简，我其实一直就是个极简的人，但是我觉得有些东西上我更像一个 holder， 我根本就不舍得扔。你看我以前画画的时候，这些都是我的笔，其实我也不怎么用。还有回去之后呢，又买了这一大些。这个笔感觉这个毛毛挺好的。但是有点厚，就是稍微有一点厚。以前呢我是用这个，我画的是 acrylics， 我不是专业画师啊，我就是吃饱了撑的，闲的没事画一些东西。结果呢我发现用这个盘子画比较好，因为它是一次性的，画了以后就扔了，最好是买白色的盘子。这是我最好的一支笔，这支笔它好像就是什么松鼠毛啊，它是画那个波浪呀，画那个小动物身上毛啊，这样子的，还有这种，特别好。真是这个笔是我最好的一根画笔了。这些不用的呢，也是舍不得扔。跟你说，今天整理一下，你看这些拖把头，这家里那些拖把，就攒了好多。哎，这是我在中国的时候买的这些颜料，后来我为啥不用了呢？因为它画不是有油画，我画的油画其实更那个。一种很强的那种的味道，很刺鼻。我这个画的是 acrylics， 就是一种塑料，介于半塑料，介于水彩和这个油画之间的。我经常咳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东西，有时候我也闻着一股味儿，我不知道是不是中毒了，所以后来就2年多了都没有画。哎，这后来整理的这些东西，这个比较便宜，是我从那个 The Works 一个 shop 买的，才两磅钱哈。你要是有钱买牛顿和温莎的那个颜料是特别特别好，那个呢就是特别特别的贵。但是我用的这些呢，我怎么说呢，我就感觉到好像就是特别刺鼻的一种味道。整理了一下，其实比较乱哈，还是不舍得扔。虽然说要做极简了，这是我从那个 B&Q 弄的那个壁画，好看吗？是不是有一种那种东方色彩，给我感觉特别像那种回到唐代古代，哎，小灯笼特美，是吧？就这么一种感觉。虽然是就是不舍得扔，今天再把是吧整理一下吧。我不清楚大家有画 acrylics 画的人有没有觉得，就是你画这些东西会不会你觉得经常就是有一种，你有没有觉得就是经常有一种叫什么味道呢，刺鼻的那种味道。我后来呢经常咳嗽就咳嗽嘛，咳得很厉害，就1年多2年多都没搞这个画子了。希望呢我什么时候再重新拾起来再去画。我就是老咳的缘故，就是老咳也不清楚是什么原因。 OK， 就说到这儿吧。不舍得扔啊，不算是极简哦。还有这个，以前呢我特别喜欢这个叫蜡烛，就买上一大些。 IKEA 的蜡烛是最好的，在英国它就是 fully burn， 而且还不留下任何痕迹。后来我因为我特别爱忘事，我就把这些蜡烛全都扔掉了。因为蜡烛非常危险，有的时候我虽然是放在厕所大理石上面，可是有的时候你要忘了的话呢，它会特别特别危险。所以建议大家尽量把你的蜡烛全都扔掉，就是像我一样，不要再留这些东西了，它特别特别危险。如果是你出了这个发生火灾，是因为你点蜡烛引起的，保险公司是不赔偿你的。所以从现在开始我再也不留这些蜡烛，就是这些东西全部都扔掉，什么 tea light candles 呀，什么东西通通都扔掉。这不今天呢待会把它扔掉，但是有一个问题，这些东西不舍得扔啊，虽然不用就是不舍得扔，一个 holder 又不画了还留着，什么时候再画再说吧。我跟大家说我为什么出去了，因为这个东西在超市我发现打折了，这个可以从英国的药妆店买，就是眼霜。你别看这个很便宜，可是平民价位，像我一样，我用的真是特别特别的好用。其实我本来想用完这一瓶的，这不这个牌子，是个人观点啊，不是做广告，它确实不适合我的皮肤，也许能适合你的皮肤。可是这个呢，真的不好用，但你也不要扔掉。虽然不好用，你涂的脸上不舒服，可以用它当手油啊，你可以把它涂在手上呀，就是不要扔掉，我拿它到工作的地方呢，涂这个手油。就当那个护手霜来用，我同事都知道我有护手霜，其实我也买了，但是不能扔，就把它涂成手油就是了。这个真是特别特别好用 ，L'Oreal 的，平民价位，可是对我来说真是 number one， 真是特别特别好用。
OK， 还有这个，你看 ，Robert 大爷子就是在英国卖这个，这些东西的，这个圣诞节都打折了，他给你寄来了这些东西。OK， 给大家看一下，还有 coupon， 买够25呢，你就给你5磅 off， 但是有时间限制的，在网上也能买。就说这种 coupon 呢，在英国也特别多，省钱达人必备，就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。OK， 继续说到这儿。